本作品由畅读书城出品，本视频由深麦一班制作播出。表哥，芊芊，这里。还是软软的妹子比较好啊。你是很好，可是我快要被那个人的视线刺穿了。表哥，那里有船，我们乘船去湖中心玩吧。王爷，你要不要跟我们一起？你们去吧，我在这里陪王爷。哼，识相。各位小姐少爷，站稳了。青青，看那里，好美啊。青青，救命！救我！水下有东西在扯我的脚。王爷，风清，我马上带你上去。王爷，就算你喜欢男的，也不能趁人之危啊。我是看你一直没醒，给你做人工呼吸。再说了，谁说我喜欢男子？表哥，你也真是的，怎么好端端在船上站着都能摔下去啊？要不是王爷及时，我怎么可能自己摔下去啊？是刚才那个船夫将我推下去的。什么？说起来，那个船夫不见了，明明刚才还在这里的。那个船夫把小爷推下水后，就逃之夭夭了吗？居然敢暗算小爷，小爷一定要把这人揪出来。对了，表哥，你不是会游泳吗？怎么会？刚在我掉进湖中后，水下有人在扯我的脚。不然的话，以小爷的游泳天分，怎么可能会溺水啊？小爷好歹也是社区游泳比赛第四名，虽然参赛的一共只有五个人。社区？什么意思啊？水下的那人拼尽全力想将我拖下去，我和那人牵扯了一阵子，从他身上抓到了这个。通过这个玉佩，我们应该能找到想要害我的那人。你把玉佩交给我，也许我可以动用人力帮你。王爷，你的腿好了。青青的反应好迟钝哦。可能是因为见你落水，紧急之下血脉得以疏通，所以我的双腿才能够复原。你说谎都不打草稿的吗？这是唯物主义的世界观，再大的情绪冲击也不可能真的令双腿突然复原，所以只有一个可能性。王爷，你的腿早就好了吧。王爷，你的腿是什么时候好的？今早。今早？或者昨晚。你的腿明明已经好了，却一直不告诉我，反而还把我软禁在王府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你以为我是你的玩具吗？不是，不是这样的，你听我解释。好，我倒要看看你能怎么解释。我想要把你留在身边，
这种话当着这么多人怎么说得出口啊？怎么解释不了吧？容千尘，你个大猪蹄子。王爷，不去追他吗？现在你的腿别说追他，去跑他口中那个什么奥林匹克竞赛都可以了。哎，王爷，都这种时候了你在想什么呢？风清的胸为何这么软？啊！风清，哟，这不是双腿齐全、双腿大好、双腿无比美妙的王爷吗？今日怎么舍得光临寒舍呀？您这双腿不是很金贵吗？平常都让人推着轮椅走，今日怎么还亲自步行了呢？本王找你有事。我可伺候不了王爷您这金尊玉贵的身体，我那家百灵院你倒是可以去光临一下。本王不是来找你疗养身体的，经过这段时间的医治，本王对医术有了几分兴趣。你看看这是不是天星草？天星草？听说这天星草极为珍贵，对很多疑难杂症都有效果。本王拿着这药材也没有用，不知道你想不想要。要？不要！想用一株药材收买我，想得美。